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皮特派，好久不见啊，各位。我们在《暗黑破坏神》一个多月的期间内，我们也终于到了100等，花的时间有一点多，很多神人很像一个礼拜，甚至不到一个礼拜就已经把100等了。不过没关系，至少我也到100了，算是我第一次对《暗黑破坏神》里面终于懂什么叫做刷刷游戏的感受了。好了，那我还是想要来分享一下我到100等目前的装备是如何。当然不是最强，尤其是兵法，网络上已经非常多人在分享了。但是没关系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100等最后的状况。我自己呢是可以打到约60层，极限我自己一个人打的话是打59层啊。再上去的话呢都是被带的情况，但是以伤害而言都够，可是防御的话就不是那么的够了。我觉得到后面呢，我觉得到这个阶段的防御很重要，但是如果再上去的话，总觉得防御很像没有那么重要。我觉得这个游戏的理解是一个阶段接一个阶段，一个阶段慢慢上去的。在一开始呢，攻击力非常非常的重要，大概是可以打到噩梦地城的20几层的时候，会觉得攻击就已经够了。但如果要再上去的话呢，可能要再稍微的搞一下防御。那我现在防御搞着搞着呢，很像觉得防御很像也没有那个必要了。再上去的话，感觉要再攻击会比较适合。好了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就先到这个地方，我们来看一下我的装备吧。如果可以的话啦，我是还想要再给他研究看有没有机会达到60层以上、70层以上，甚至有没有办法单打100层，只不过我也蛮想换个火法或是雷法去玩玩看的，毕竟都一直玩兵法，而且网络上一大堆的兵法。好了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还是来看一下我现在的装备吧。好了，那我们就从头盔来开始看吧。其实我觉得词缀的整体而言都差不多，主要就看你刷到什么样的词缀。那我的头的话呢，基本上都是以防御为主的，可以看到屏障产生，生命上升。不过有个屏障幸运触发，因为它的几率很高，所以我就拿出来用。冷却时间呢也非常非常的香，所以我是有拿来用的。不过那个明印就更加重要的，主要是受到控场或是异伤的敌人对我的造成伤害降低24%，而我们的冰寒冰裂片再加上冰霜星星都会造成异伤，异伤的话基本上算是法师的必备，所以只要有这个怪物的伤害就会降低24%，当然你可以刷到25%，不过就差1%而已啦，所以这个算是蛮好用的一个能力。好，那我这边用的是无限法袍，那无限法袍的有多爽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又或者，但是如果打到更高的话，是要把它换掉呢，还是要继续留下来？我这边还在思考一下，因为我觉得我原本想说要把它换掉，然后再点更多的防御上去，但是我觉得如果防御再高上去的话，很像也没有用。我试着去打过99层、100层，那种感觉根本就是我点防御干什么？我根本就是要跟对方互拼就对了，在对方打到我之前，我就要把对方打死，这样才对。好啦，不过那是上层之后的想法，上层之后再说。那无限法袍有多爽，大家就自己知道，有多高就拿多高就对了。基本上直接给他点好点满，不会去浪费掉的，没错。好啦，那手套的话呢，暴击几率、攻速，然后寒冰裂片，然后我这边有用一个幸运触发5%回复我的主要资源，就是让我的魔不要喷的那么的快。这边有一点亏啊，我这边如果能再刷的话，再给他刷更好一点，就是寒冰裂片，因为少一等。对，但是他真的是太强了。然后我这边的明印用的是屏障时对异伤的敌人造成伤害提高20%，就是给他增伤。好啦，那接着是裤子啊。那裤子的话呢，兵法有一个叫冰心束缚，不过这个也是最一开始就是你在打伤害的时候，我觉得会非常好用。但是到后来呢，我会觉得其实用上鬼迷心窍会更香，毕竟你要活着才会有伤害。那冰心鬼迷心窍的话呢，它会给你非常高的一个屏障，如果你打到数值更好的话，你看我这个的话就可以打到80%生命血量上限的屏障，而且我本身就5%几率会治疗1477滴的血量，那这个时候我的屏障基本上就一直都常驻。但是呢，再更后来一点点，因为这个裤子它顶多也只是给你回血的部分而已，防御还是没有那么的重要。最后呢，我选择的就是减伤裤啦。那减伤裤的话，原本是用到4减伤啊，就是防伤害减免、近距离减免跟远距离减免，还有受伤时伤害减免。不过我后来想想，受伤时伤害减免的那个减免基本上我都已经秒掉了，因为我要受伤的话好像是 35% 以下的血量才会触发，所以这个时候呢我就把它洗掉，洗成了生命上限。只不过这是目前的状况啦，在未来会不会还要洗呢？至少我现在用的打50层到60层之间还用的非常开心。好，那鞋子的话呢，法力消耗啦，然后是所有的技能，然后还冰霜星星是一定要的，但是不知道为什么我一定要的那个能力，我一定要的这个技能它就是没有到4等啊，反正有就好了。那如果你要的话呢，传送术这个东西还可以再洗，看能洗成跑速或什么之类的都不错。那我这边还有准备另外一双是一模一样的，一样有冰霜星星，一样有移动速度，一样有法力消耗的。那这两双比起来哪一双好用呢？其实我觉得都还好。那我本其实这两双都不错，但是我最后选择是用这双，因为我很常去用传送术嘛。我的传送术等级越高，我的 CD 就越高。你看我现在传送术是
我现在传送速如果只有一等的话呢是 6.95 秒，但是如果穿上去的话呢它是来到 5.7 秒，所以我最后选择了传送速，因为比较像一点点。好，那接着呢是我们的颈部的部分，吞噬之火基本上不用想了，就是兵法的必备，因为那能力真的是给太香了，还以为要用什么气房强攻，结果那些都不是，真的是吞噬之火，我觉得是这个能力太强，强到就是不得不用。好了，那冷却时间缩短，冰霜技能增加，这个我应该再换一下，如果还有机会换到更好的话，但是我打到100等就只打到这个，而且还是别人提供的。那我的名印的话呢，用的是定身昏迷冻结敌人造成的伤害，提高 53%。那这个东西有多好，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基本上不用再去想它了。好，接着是戒指的部分，暴击几率、暴伤跟易伤，这个就是基本。最后一个的话呢，就看各位的运气有多好，或是有办法拿到多好的东西了。那我这边选择的是幸运触发，然后再加上雪崩的名印。那第二个戒指呢，一样是暴击、易伤跟暴伤。然后我最后这边选择，其实我原本是用上那个生命上限，不过这是我下一步要做的。只不过我在做这一步的时候，突然想到我想要先记录一下我目前的状况，不然的话我都没有拍，感觉有点浪费。我到后面呢，应该会改成玩昏迷流派。听说用上命运之拳加上这个，应该是兵法能够打到最高伤害的一个地方。毕竟兵法它就是个玻璃大炮嘛，没有要去怪物堆里面游泳。假设要打高层的话了，然后那个东西就之后再说。那这边的名印呢，我这边是用上寒冰裂片，然后就是标准的，就是四次，然后加上减20，这应该都打到非常多。如果你刷到100等的话，好，那我们的主手呢，我这边有一点可惜，我还没拿到800以上的装备，有一点烂。那我这边用上的也是标准的四属，就是智力、所有属性、暴伤跟易伤。但是如果未来要换的话呢，我可能会把其中一条，应该是所有属性，把它换成昏迷伤害，不过那也是下一支影片再说，我们就留到这一支。我们这一支影片就看我现在的状况就好了。然后我们的名印呢是拥有屏障时呢造成伤害提高 21%， 这个应该没有很好，但是我就觉得我可以拿到下更好的武器，但是我都打到毕业了，我都还没有拿到下一把武器，有一点可惜啊。而最后的话是我们的副手，副手的话呢，我这边有用了一个防御的，所以我就觉得这个还不错，它810，这个算打到还不错的地方，燃烧敌人伤害减免，算是最后一个减伤的东西。对，因为我们的法师的所有技能都有用上这个火焰弹的附魔，所以我的所有技能都会附上燃烧伤害，就代表说只要我有输出的话呢，怪物都会有燃烧伤害减免，再加上易伤减免，这个减免就非常非常的高，法力消耗降低，基本上我算是也是必备啦，就主要是我们的寒冰裂片可以射得更多发，至少可以让它不要有空窗期，但是这个在未来说不定就不一定了，因为我要是把怪物秒掉，而不是在那边持续输出，这是现在的想法。可是要再上去的话，感觉要再调整。好了，然后再来是暴击几率，不过这个暴击几率有点低，但是没关系，至少堪用。然后冷却时间呢是 14.6%， 是拉到满的。然后我的名印的话，我这边稍微用了一个比较特别的，是我的技能。好了，那我这边名印的话呢，用的是你技能的魔力持有量越多的话呢，你的伤害就可以造成越高。那我这边是满趴的，就是来到20%。那这个技能的话，你会在玩的时候会发现，其实我们的魔力很少会有干的时候，通常干的时候应该也就是没有怪的时候，或是只剩下一两只怪。当怪物很多的时候呢，通常魔都会蛮多的。没好了，那再来是技能的部分。技能的部分的话，我相信如果有看兵法影片的话，应该都是大同小异的，除非要再打到更极端。好了，火焰弹跟冰霜弹，然后我们上去的话是寒冰裂片、生蚝、生满，因为点数的关系有多的，所以有破灭，再加上元素主宰都给它点上一点。那防御的部分的话，传送术跟冰霜星基本上是必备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我选择的是也是用火焰护盾跟冰霜寒冰护甲啦，基本上应该是不太会去用极度冰冻，极度冰冻感觉就有那么一点点的拖。反正火焰护甲的话，我也是同样的无敌，而且 CD 还更短。如果我给它点到更高的话，如果我有防御的颈部项链，所有防御都乘以3的话，再加上鞋子的话，我火焰护盾是可以掉10等。这样的话，我的无敌时间就高达3秒。这样的话可能会更香，而且它可以解控，这个状况真的是非常非常香。只不过目前为止，我现在一等也还算够用。当然要打到极致，那又是另外一个故事，我们就之后再说了。那我们这边的元素协调呢，只点一等，因为暴击时有 5% 几率可以重置其中一个防御技能。但是呢，我点上去有到 15%， 但是它每10秒钟只能触发一次而已，所以你点一等就够了。基本上我们都是一直在输出寒冰裂片的，要暴击的话非常非常的容易，刷多了自然而然就会重复了。那这边气房强攻的话也是给它点好点满，我们的伤害就活生生给它多了24，只不过就会更痛，就会更痛，反正到后面就要变成玻璃大炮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接着是咒唤的话，精准魔法幸运触发不用想了，然后是在多加了一个屏障，兵法有多需要屏障，相信有玩兵法的你绝对都知道。好了，再来是我们的精通技能，被动技能的部分都给它点好点满就对了。再来就是吞噬之火，每个兵法都要附魔燃烧弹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吞噬之火，你对燃烧的敌人造成的暴击伤害活生生的多60%，这真的是太恶心了这个东西。好了，最后是绝招的被动啊，也是给它全部给它放上去就对了，毕竟都是增加我们的基础伤害，而且都是相乘。最后的话呢，是易伤的敌人冰寒伤害有20%的几率吸
产生15点法力，这也就是为什么只要打一群的怪物的话，我们的法师基本上都不太会缺魔的地方。好了，再来就是我们的雪崩，基本上不用想，它有 10% 几率可以释放下一次寒冰裂片，不消耗魔力，而且伤害提高 40%、欸、这个状况更像，而且易伤敌人又几率加倍变成 20%， 所以只要打一坨的敌人的话，基本上我们的魔都是用不完的。好，那这个就是我目前的巅峰盘的状况，那这个地方呢也是需要重新的调整的，毕竟我也是点到40几层而已吧，我就是用这个方式一直打到现在100等的样子，基本上就是已经够了，但是如果要再打上去的话呢，当然应该要全部重点一次。好，那我目前来讲一下我巅峰盘的点法，那我巅峰盘的点法的话，一开始都是以伤害的方式去点，点到后面呢会先以那个传奇节点的方式，但是再到后面的情况下的话呢，会就以稀有节点的方式去点，因为稀有节点给的能力也非常非常的香，但是当稀有节点点完之后，大概也都是世界三、世界四了，这个时候呢就会开始刷雕纹了，就会开始以雕纹的方向去卷，因为雕纹能给的能力又更加的恶心了。可以看到，你看我们现在雕纹如果一个15等的毁灭，光这边把敏捷点一点就加了 77% 的核心技能暴击伤害，这个伤害是不是一般的传奇节点跟稀有节点能够给你的能力。那我这边给大家看一下我目前的雕纹，用的是毁灭核心技能暴击伤害 77.2%， 那这边用上的是燃烧敌人伤害57%，而且对燃烧敌人伤害直接增伤 10%， 这也是每一次都可以造成的，这个也是点到21等没有错。再来是剥削手段，易伤的伤害加 38%， 那最后的话呢是我们的受控场敌人的伤害增加 115%。 我觉得雕纹算是这个游戏最后的，而且我现在只装4个，我这边之后呢再把剩下的雕纹给它装上去，再把它升级上去的话，应该还会再更高，毕竟我觉得我的雕纹也才装4个而已，感觉有那么一点亏啦、欸、感觉有那么一点亏。好啦，最后讲一下我点的顺序好了，首先我点的是领双天命，那我们还是会先点伤害的地方，伤害的地方点起来之后呢，大概点到第三个第四个发现，如果你要打更高的噩梦地层的话，会发现你的防御会不够，就是被怪物摸一下就会死掉，这个时候呢减伤就非常恶心了。那这个时候呢我们外面的服装呢会跟着去换它，跟着去换装的时候，这边跟着一起叠减伤，就会发现其实我们的伤害已经够了，我们少一点点的伤害可是可以增加我们大大的存活率，在这个地方呢就可以去活下去了，毕竟要有活下去才有输出嘛，对不对？那我这边呢就开始把我们的防御的稀有节点也给它点起来，像这边是易伤减伤，这边是燃烧敌人减伤，精英敌人减伤，这边都是有点的。那先不要看这个，这个的话我还不知道它好不好，只不过这个时候呢我在充等的关系，所以我就先拿出来用了，到时候应该还会再改一次。那下面的话我这边是用上附魔大师，那到这边呢主要的话都还是在攻击增伤的部分，当然可能会看到一些没有必要的点数，主要都是因为我升级升满了还没有给它点好，还没有给它调整好而已，我只想做一个记录这样子。好，那最后的话呢我还是会点上我们的弱兵，到目前为止啊，总觉得再过未来的不久我应该也会把弱兵给它拿掉，毕竟它也只给我屏障而已，但是在这个现阶段呢我觉得屏障还是非常非常的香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目前这个账号的状况啦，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我打56层的地层的样子是怎么样呗。爱你照应这种感觉，
I'm telling you to prepare that. I'm not ready yet. I need time to prepare that. I'm not ready yet. I need more time. I need time to prepare that. I need time to prepare that. I'm not ready yet.